桃园县副县长叶世文在桃园八德合一住宅案中涉嫌收受远雄贿赂，被收押禁见，而远雄董事长赵腾雄也被控行贿，原本以500万元交保，但检方提出抗告，台北地方法院在今天凌晨裁定收押禁见。桃园县副县长叶世文涉嫌受贿遭收押禁见，除了桃园八德合一住宅案，现在还被咬出担任营建署长任内推动由远雄等四家建商得标的林口 A7 合一住宅招标案也涉嫌受贿。叶世文在营建署5年5个月的期间，操守风评并不好，早就被政风处盯上，也锁定多位营建署高阶官员。内政部长陈威仁指示政风处会同营建署彻查叶世文任内推动的林口 A7 合一住宅等案，评选过程有无涉及不法，层级没有上限。A7 是跟这个现在的涉案的这个案子是很类似的案子，所以我们请政风单位深入的调查，同时也配合警方的调查。营建署2011年开始办合一住宅，由当时担任署长的叶世文主导。第一个合一住宅是在新北市板桥福州，第二个就是机场捷运林口 A7 合一住宅。由于叶世文案情向上延烧，传出中央不会再建合一住宅。陈威仁表示，住宅政策不会因为叶世文而改变，但未来中央的住宅政策会以社会住宅为优先。在大台北地区这个地方，这个土地非常的难寻。目前中央在未来这一段时间里面并没有要新建合一住宅的计划，但是我们是会以社会住宅为先。而远雄董事长赵腾雄原本500万元交保，检方抗告成功，一号晚间重开声押庭，法官发现他虽然坦承有送钱，但详情和员工说法有出入，再加上他交保后还找了被约谈的员工开会，法官认为有串供疑虑，将赵腾雄和开发副总魏春雄当庭收押。记者综合报道。